Hello，各位伙伴，大家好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路遥工具箱，这是一款 Windows 端多功能工具箱，集成了60多个工具，一站式覆盖开发、办公、网络等高频场景，可大幅提高生活工作效率。安装包我给大家放到了这里，有需要的伙伴可以自行查看。这款软件无需安装，双击即可使用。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它是如何使用的。这里我为双击应用程序，即可打开软件。打开软件后就是这样一个操作界面，在左侧分别是菜单栏，在下方有一个设置，这边的话有主题等连接，我们只需要使用这些功能就可以了。首先是跨境电商的有谷歌翻译，还有各种翻译、汇率的换算、经纪人的一些工具，然后数据生成的生成密码，还有密钥等一些。这边是网络的 IP 查询，还有就是信号检测、URL 分析器、远程桌面都可以。这边是格式转换的、时间轴的，然后密钥的各种的一个格式都可以进行转换。这个的话主要是开发用的比较多。文字工具这边有谷歌翻译、有道词典，还有就是全角、半角的转换，还有正则表达式的测试工具。在下方的话还有文件呢，然后图片的，这边有图片转为图标的，还有就是转为各种格式的分割的，然后这边是系统工具等一些。好，现在打开这个系统工具里面也是一样的，命令符、计算机的名称，还有就是注册表。像我的计算机名称我没有命名的话，看下这边我们就可以进行命名，命名为某某的电脑啊等一些。然后这边的话有用户的一些管理，还有就是 IP 问题还有防火墙的一些设置。那如果想要使用其他的也是一样的，这边的话是图片转为图标的，在桌面上面随便找一个吧，这个，然后开始转换。转换之后的话，也就是一个 ICO 这个格式的网站上面的那一个小图标，用它转换就可以了。那这款软件因为功能比较多的话，我就不逐一给大家进行演示了。这些功能的话，大家如果有需要的都可以进行下载使用。